又到一年毕业季，那些催泪的毕业神曲，哪一首承载了你的青春？旋律响起，你还会唱吗？本期雪莉将和你一起盘点毕业季十五首催泪神曲，旋律一响让人泪奔，你能坚持到几首？全部听完没哭的，请收下雪莉的膝盖吧。看完别忘了点赞订阅，留言告诉我属于你的毕业歌名哦。第一首，凤凰花开的路口。凤凰花一年开两季，一季新生来，一季老生走。你总说毕业遥遥无期，转眼就要各奔东西。那就好好告个别吧。第二首再见。我怕我没有机会跟你说，一首只有在听时符合自己的心境才能体会有多么伤感的歌。三首风筝，2012年台湾十五所高中同学原创的经典毕业歌。之后，2022年原班人马十年后重聚，又重新演绎这首歌。第四首，起风了。曾以为时光很长，还有许多来日方长，未曾想转瞬已毕业。第五首，不说再见，讲述了最单纯美好的青春记忆。满腔热血为谁拼？只为金榜题名。第六首，昨日清空，青春如棋，落子无悔，遗憾是青春最美的颜色。有没有人爱你？每当我想起你，世界突然安静，你也一样吗？青春有你出席，不是为了让你觉醒，好像沿着回忆狂奔上你昨日的星空，最少年回首消失在人海之中。第七首，后来，年少听不懂，后来听懂已是曲中人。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第八首，祝你一路顺风。离别是毕业季每个人心中最大的痛。毕业典礼到此结束，请毕业生先行退场，请各位领导和老师全体起立，目送毕业生出发。同学们再见。
当你背上行囊，卸下那份荣耀，我只能让眼泪留在心头。面带着微微笑，用力的挥挥手，祝你一路顺风。第九首《北京东路的日子》，一首南京外国语学校2010届高三六班学生自编自演的原创毕业歌，歌词写得很棒，当年让雪莉深深共鸣。我们都是孩子，最后的最后，渴望变成天使，歌谣的歌谣，藏着童话的影子。孩子的孩子，该要飞往哪去？第十首《纪念》，一首能让雪莉瞬间想起高中生活的歌。十一首写给心仪的歌，这是今年2024年黑龙江大庆实验中学高三十九班为班主任心仪写的一首歌，你可能没听过，可是真的好听又好哭。亮一路跌跌撞，不知道何去又何往，雪融化满天飘扬，飘得太远它也会迷茫。每当远行的孩子迷失了方向，你照亮了故乡的光亮。在树下乘凉，你在风中遥望，无数洁白羽毛悠然飘在天上，风顽皮的掠过，像孩童一样，雪融化随风飘荡，飘向看似铺满鲜花的远方，远方有很多光鲜亮丽的梦想，愿他们前行路上历经沧桑，回来时仍然还是结束。第十二首《那些年》，每一个梦开始的角落都有我们并肩走过的身影。我们终于来到了这一天，桌垫下的老照片，我数回忆连接，今天男孩要赴女孩最后的约，地板上排列组合，你舍得解开吗？谁与谁坐，他又爱着他。星星，天星是空下的约定，再一次相遇，我会紧紧抱着你，紧紧抱着你。第十三首《干杯》，旋律响起，一杯甘甜，回忆入心间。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。兄弟，我走了，记得吃早饭，有空再联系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第十四首《亲爱的旅人》啊，一首周深翻唱的《千与千寻》主题曲，哪怕终将告别，我也会和你微笑着赶路。在往未来的路上，没有人能再回返，说声再见吧，十五首盛夏，那闭上眼睛就拥有了一切的盛夏，再也回不去了。每次听到这首歌，雪莉依然会想起校园时光。你想不想回到高中？不是，不回来。你绝对会想回来的。高中，现在是大三嘛。你会回来吗？
最后一个安慰自己。可是我啊不听话，从催着人长大，这一站到下一站旅途总是停不下，就慢慢的除了以上几首，当然还有心愿、同桌的你、朋友、入海、青春纪念册、剩下的盛夏、橘子花开、你曾是少年、当我们一起走过、知足、蓝莲花、和你一样等等。听着这些熟悉的歌，那些青春、拼搏、不舍与离别是否再次融合在旋律里响起？好了，这么多毕业歌，哪一首是你的青春回忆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哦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，非常欢迎你能订阅频道，并给我一个鼓励的赞。雪莉会长期关注最新最火的热歌金曲，做成影片分享给大家。我是雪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